夜风带着盐腥的气味掠过方品杰的发梢。那通电话之后，他整整失眠了3夜。电话那头的声音，他太熟悉，低沉稳重，却藏着一丝压抑的沙哑。那是岁月在一个男人灵魂上留下的刀痕。3天后，一辆黑色的车停在花莲的巷口，车门打开，一个穿着黑衬衫的男人走下。高明浩，他没戴墨镜，也没戴手下，只提着一袋水果，那是他最爱的红心芭乐。好久不见，他声音依旧温柔，却多了几分让人无法忽视的疲惫。方品杰看着他，半晌没说话。10年前，他们在南海特战基地的雨中分别。那时的他是国家情报处的线人，而他是执行命令的士兵。他们之间有爱，却更有无法跨越的立场。你不该出现。他转身，语气冷得像锋刃。我知道。高明浩苦笑，但我想见你最后一面。他伸出手，从口袋里拿出一枚弹壳，那是10年前任务失败现场遗留的证物。当年我没死，因为有人替我挡了那一枪。他抬起头，眼中闪过痛色。他是你的小组成员。方品杰的心瞬间像被刀割开。你什么意思？任务失败不是意外，是陷阱。风在2人之间穿过，带着潮湿的冷。方品杰的瞳孔微微收缩。那一刻，他终于明白，10年前那个永远没回来的夜晚，不只是命运的错。高明浩继续说：“我混进东联会，就是为了查出当年谁下的命令。现在我查到了，是谁？你现在的上级林司官。”他的手指微微发颤。那个在退役手续上签字的人，那双一直盯着他的冷眼，如今全都串了起来。所以你现在要我帮你？他冷笑。不是。高明浩摇头，我来是要救你。方品杰皱眉，救我？林司官准备除掉你，他怕你查到10年前的真相。空气在这一刻凝固。高明浩缓缓靠近，他想后退，却止不住眼角的失意。他伸手擦起他脸上的泪，我欠你一个真相，也欠他一条命。他哽咽着，那你打算怎么做？我不打算活着离开。这句话像一枚钉子，重重敲进方品杰的心。那一夜，他没有再赶他走。2人坐在昏暗的客厅里，从午夜到天明。高明浩讲起他这些年在黑道的生活，每一次交易，每一场杀戮，每一个为情报而装出的冷血。方品杰静静听着，偶尔递过一杯温茶。当晨光透过窗纱落在他脸上时，他忽然发现，这个男人早已不是当年的少年了。他身上背着太多罪，也背着他的过去。好，他轻声唤他，别再逃了。他抬头笑了笑，我没逃。这次我想替你结束这一切。窗外的天渐渐亮了，但这黎明却比任何夜都更冷。花莲的天开始连下3天的雨，街道上的灯光被水汽模糊成一片金黄，像旧电影的底片。方品杰坐在床边，看着那条陌生短信：你身边的人不是自己人。他看着高明浩，沉默。那男人靠在窗边，点着一根烟，背影模糊在余光中。他没有问他看到了什么，只是淡淡的说：林司官出手了。你知道他在监视你？我知道。那你还留下来？他转身，眼里有光，那是一种决绝的光。我这次回来不是为了逃，而是为了还债。方品杰站起身，声音有些哽：你打算怎么还？用命。他没有回答，只是掐灭烟，走到他面前，轻轻抚过他的发，那动作温柔的像梦境。当年如果我没选任务，你我现在可能有个孩子。他的泪在眼眶打转。别说这种话，我说真的。他笑了笑，可我欠的太多了。那一刻，时间像被拉长，窗外的雨落在屋檐，像一首没有尽头的歌。第2天凌晨，方品杰醒来，发现枕边空了，桌上放着一封信，一把钥匙，还有那枚10年前的弹壳。他的手在颤抖，信封上只有4个字：别来救我。他冲出门，风雨交加的街头，黑色轿车的尾灯消失在远处的雾中。同一时间，港区仓库，东联会的交易现场，林司官站在2楼的玻璃走廊，冷冷地看着楼下。高明浩独自走进大厅，
身上没有带枪，只有一支打火机。我以为你不会来。林司官淡笑，我来是为了结账。高明浩从怀里掏出一支录音笔，这是你和境外势力的所有通话记录，足够送你下地狱。林司官的脸色一变，你以为你能活着离开？高明浩抬头，嘴角微扬，我没打算走。下一秒，轰！爆炸撕裂了整个仓库，火光冲天，雨夜中化作一团橙红，碎片、尘土、血与火交织在一起。半小时后，方品杰赶到现场，他在警戒线外拼命冲进去，却被人死死拉住。火光照亮他的脸，他的眼神像要碎裂。一个年轻的警员低声说：“他没救到了。”他愣在原地，什么也听不见。雨继续下，火还在燃。那一夜，他跪在废墟边，拾起那枚被烧黑的弹壳，他紧紧攥着，泪与雨混在一起。数月后，花莲的海依旧安静，退役证书、旧军章、信件全被他放进一个木盒里，盒底是那枚弹壳。他辞去了社区工作，搬去山边的小屋，种花、跑步。偶尔，他会在海边吹风，低声说话。你说想做个普通人，现在你终于做到了。风从海上吹来，轻轻拂动他的发，天空像极了那年训练场的晨光。他抬起头笑了，只是那笑里多了一份宁静。海边的风很轻，吹得旗帜猎猎作响。阳光洒在旧训练场上，锈红的铁门上依稀还能看到那几个字：南海特战基地。这是多年前的光景。那时候，方品杰刚满23，他是那一批女特战中最年轻的队员。教官在烈日下大声吼着：“5公里负重，15分钟起跑。”他背着沉重的沙袋，咬着牙，一步步跑过尘土飞扬的操场。而在操场的尽头，有个男人静静地站着，黑色短袖、墨镜，手里拿着一瓶冰水。他不是军人，却被特批进入训练区。那是他第一次见到高明浩。他走过来，递水给他，喝一点，不会有人发现。他抬头，汗水顺着下巴滑落，笑了笑。规矩就是规矩，可命不能拿去逞强。那句话，他后来在战场上记了一辈子。时间一闪而过，夕阳的光透过训练场的铁丝网，照在两人的影子上。他蹲在他面前，替他绑绷带。疼吗？还好。你总是这样说，因为哭没有用。他抬头看着他，眼神柔了下来。那我哭可以吗？他愣了半秒，然后笑。那笑在10年后的他心里依旧那么清晰。镜头缓缓切回现在，花莲的海，天色将暮。方品杰穿着浅灰外套走在礁石边，风从海上吹来，带着咸味，也带着回忆的声响。他停下脚步，望着远方的天际，那里有落日，也有火光的颜色。耳边似乎又听到那句熟悉的话：可命不能拿去逞强。他轻轻闭上眼，风拂过发丝，他仿佛又回到了那个训练场。阳光炽烈，他的笑温柔。画面定格，镜头俯拍，海浪一波一波拍上岸，退去时留下2串脚印，一深一浅，一长一短，最后被潮水轻轻抹平。